好的，各位同学家，当让大家久等了，相信大家已经很期待这一集，就是关于到底如何完整修整掉你的 overswing 的问题。在我们之前的前两集有讲到，就是说其实很多时候你 overswing 的问题不是你真正上杆的问题，而是你下杆的问题。当你在下杆的时候没办法做一个完整的力，没办法将力量完全释放的时候，你的上杆就必须得到一个你可以感觉到力量的位置，接着再下杆。这就是为什么你怎样都没办法改掉你的 overswing。 等到例如说你改掉很多位置，你习惯很多位置，等到你真的想要用力的时候，你又会拉到那么高的位置。 OK， 好，那我们到底要怎样去解决这个问题？我想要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说请问你们觉得在一整个挥杆当中，它是一个很大的圆弧吗？对，一整个挥杆是很大的圆弧。那在这个大的圆弧里面，哪一段速度应该是最快的？哪一段？这一段吗？这一段吗？这一段吗 ？OK， 很简单，击球这一段。在击球这一段的速度应该要是最快的。很多人忽略掉这一点，会觉得说啊，我下杆的时候看过很多影片，我要有 squat， 我要有旋转，我要什么？哦，我跟你讲，太复杂了，我们简单一点，我们应该要让杆头在击到球这一段的时候速度是最快的。所以通常呢，我接下来讲的这整个逻辑、整个步骤，会跟你们学习一般看到影片学习，或者是你们教练学的会不太一样。但是如果你真的有 overswing 的问题的话，你可以试看看。OK， 好，来，通常我遇到这种问题的学生的时候，我会第一个步骤采用的是先让你的手做动作，而且做得非常小。非常小，我会让他先做这个动作，上来的时候我会先让他做一点点旋转，然后做一个曲腕，接着通过球的时候，我不要他做很多的旋转，我要他先让手去做一个完整的释放，所以他会长这样子，这样对不对？好，接着呢，帮我的手臂去做转动的动作，让杆头可以从右边的位置挥到左边。那当然这个时候你的手臂会带有些许的摆动，无所谓，但重点不在摆动，重点在你的手臂的转动。所以我会让他做这个动作，再一次哦，再来哦。好，我们用这个动作来打一颗球看看。好，各位同学，通常我遇过这样子症状的，不是症状，应该说这样子状况的学生，在这一关就卡关了。为什么？你们会发现一件事，其实你们在通过球的时候，我所谓你们是有发生这样状况的学生们，你们在通过球的时候不懂得怎么释放，你们只知道说，哦，我必须要用身体很大的力量，要用身体很大的拉动跟旋转来让杆头通过球。但通常这个时候呢，你就忽略掉了，在释放的时候，其实你的手臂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OK， 所以呢，第一个步骤我们就要先去学会说，在一个大约宽的高度的挥杆里面，我怎样能够去挥出一个释放的动作，例如说像这样哦，有没有？我这样一样可以挥得到球。OK， 好，那第二个动作，所以我们刚刚是不是先把手的动作在 impact 这一段的释放先做出去？等一下，我放个音乐。OK， 好，所以呢，我们刚刚把手的释放做进去，对不对？接着我们加屁股的旋转。我所谓屁股的旋转不包含身体，它会长这样。OK， 屁股的转动，你有没有看到？当我在做这个屁股的旋转的时候，对不对？如果啦，大家不会做这个动作的话，这整个步骤会很难进行。所以如果你不会做这个动作，麻烦每天在家里多练一点。OK， 来转，有没有看到？哎呦，狗公腰哦，哎呦，吓死人哦，哎呦，好 ，OK。所以这个动作呢，它主要是让你的屁股的旋转带出旋转的力量出来。那第二个步骤，我们就要把这个屁股的旋转跟手臂的刚刚的释放来去做结合，所以它会长这样。OK， 一样哦，我们大概就是宽的高度或者是肚子的高度就好，所以它会长这样。哎呦，你们会发现一个挥杆的形渐渐出来了。OK， 那在完成这两个，我再做一颗好了，让大家熟悉一下哈。OK， 所以上来的时候大概到宽的高度，肚子出去。OK， 好。那如果你能够顺利的把这个手的释放跟屁股的旋转能够合在一起的话，那我们再进行第三个步骤，我们把上杆的身体旋转加进去，其他屁股的旋转跟手臂的释放都一样，都不变，好不好？所以我们把上杆的旋转加进去哦。
好，那当然你手臂也不要拉得太高，我们就是把身体的旋转加，但记得手臂尽量维持低的，我们尽量维持低的，不要太高，所以它会长这样。好，各位同学，这时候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如果你是有 overswing 的问题的人，通常到这个时候，你这样的挥杆已经是你原本距离的可能是百分之七八十了。我的经验是这样，因为这个时候有没有，你已经知道了说，哦，我不需要用太多的力量在其他地方，我就是用屁股的旋转、身体的稳定、手臂的摆动来去产生挥杆力量。那这时候通常你在击到球的时候是有效率的。简单讲个概念，你原本的动作可能创造了两百分的力量，可是你只有二十分在球上面。OK， 现在我要的感觉是你只需要创造八十分的力量，可是你有六十分在球上面的概念。OK， 好，所以我们追求的是一个效率，并不是让你挥得更快。哦，记得，当你越想着更快的时候，你就会让你的 overswing 变得更多。我们现在要的是效率。OK， 好，来再试一次哦。所以呢，我们把身体的旋转第三个步骤嘛，身体的旋转加进去。然后屁股的旋转跟手臂的释放都加进去 ，OK， 我们把这三个动作结合在一起 ，OK， 好，各位同学来喽。第四个步骤会比较难，但是如果你完成的话，基本上，我大概都带到第四个步骤，我的学生就已经有感了，就是哎，距离好像比以前远了，然后你的挥杆又不会特别大 ，OK。第三个步骤，第四个步骤就是我们让手臂的摆动完整一点。什么意思？我们在上杆的时候会透过身体的旋转到右边这边来，接着透过屈腕把手臂往上摆嘛，对不对？好，接着下来的时候，我们把手臂的这个摆动做感觉多一点。所谓感觉多一点什么意思？我们刚刚是不是只有到髋的高度？接下来呢，我们让上杆的时候摆上来一点。当我摆上来的比较多的时候，意思就是我下杆会有更多摆动的力量嘛，对不对？所以这时候我们产生了几个力量来。第一个，我们刚刚是不是在释放这一段有力量？第二个，我们是在臀部的旋转有力量，对吧？第三个，我们在下杆的时候，身体是不是？哎，记得哦，身体一直保持稳定，稳定也是一个力量。OK， 那稳定第三个就是身体的稳定的力量之后呢，我让我的手臂的摆动力量加进去，所以它看起来会像这样子，有看到吗？看起来整个挥杆是很舒服的嘛，摆加手臂的转，然后加屁股的转，还有身体的稳定，看到哦。好，那我接着把双手握下去挥给大家看一下。那这个时候因为你手臂开始有上抬了，所以你的幅度可能会大一点，可能会到你的肩膀的高度，那没关系，我们至少也控制住比原本的高度还要小。 OK， 好，转OK， 大家有没有看到？来，再试一次哦。所以我把这四个力量结合，我们先不用管说你自己挥了多大力，先不用。OK， 重点是你要用新的用力模式来去消除之前的用力模式。OK， 这样你才能够真的去改掉你 overswing 的问题，因为你的杆子不需要到那个地方，你也可以产生力量了。OK， 好，所以我们用这四个用力的方式，一个步骤一个步骤的来，让你的身体去习惯新的用力模式。OK。好，转。OK， 好，各位同学，这个影片大概到这边哈。这四个步骤是我最常在上课的时候去用来，就是改变我学生用力方式的一个步骤。那我没有讲到很多细节，我没有讲到说，例如说我下来的时候要延迟啊，手指要握好啦，要卷好啦，它可以产生更多的延迟的角度，然后让它释放可以更快。我没有这样子，但通常我不需要这样子，我的学生们就可以去改变原本的用力模式，进而去改变上杆 overswing 的问题。所以各位同学，你们可以试试看。那当然，你要更详细的用力模式的话，可能要看一下其他影片，因为这个影片呢，主要是给你一个步骤，以及给你一个概念，让你在下杆的时候可以更容易的感受到你身体的用力，进而去改变你上杆的位置。OK， 好，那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都欢迎留言给我，然后或者私讯给我询问我，我都会找时间一一的回答你们。好啦，其实我之前没有找时间，但是我会尽量的，好不好？好，那各位同学就先这样咯，拜拜。